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来到 Math 学院。本节课呢，我们继续安卓存储实现这套课程。那么在上节课当中呢，我们来学习了一下怎么样操作 SQLite 数据库，以及我们创建表更新我们数据库的一些操作。那么在本节课当中呢，我们针对 SQLite 数据库当中的这些表，我们进行一些数据的插入。OK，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咱们之前写过的一些内容。好，大家，咱们在之前当中呢，是在 OpenHyper 当中定义的一个 My OpenHyper 来实现我们这个 SQLite OpenHyper，并且我们使用了一个工具类 MessageDU。当然，我们现在要操作的这个表呢，其实在我们 OpenHyper 当中是有做介绍的。这张表呢，咱们叫做 Person 表。一会儿呢，我们直接是把这个表呢，来给它创建一个实体类，并且呢，我们在这里面呢，给它改一下名字吧。比如，我们不再叫做 MessageDU 了。比如我们叫做 person DO，大家可以看一下啊，我们附带的就可以关联了一下。好，我们关掉这个 person DO，并且呢，我们在这里面要插入的一条一条的数据呢，其实是我们的一个 person 对象。那在进行这样的一些内容之前呢，我们先把这个对象呢，先给大家来创建一下。所以我在这里面先 new 一个 package，比如我们创建的实体类，咱们叫做 entity。那么在这个 entity 当中呢，我们给它创建一个类，这个类呢就是我们一个一个 person 对象的封装，所以我们给它创建一个实体类对象。那在这个类当中有哪些字段呢？首先第一个 int 类型的 id，string 类型的 name，int 类型的 age，还有我们的 address。那么根据这几个参数呢，我们给它 generate 来创建一个构造器，我们给它一个空餐的，并且我们再给它带有一个全餐的。好，全餐、空餐呢都带有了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再给它对应的一个 get set 方法。好，接下来我们往里面插入数据呢，其实就可以想象成插入一个一个的实体类对象。如果我们想做数据的插入，那我在页面当中就给大家添加一个按钮。比如文本呢，我们叫做插入数据，然后它的 ID 值呢，我们就叫做 SQLite 杠 insert。好，那么我们在这下方呢，我们给它添加一个 orientation。首先我们使用 vertical。OK，我们让这个咱们的使用 match parent。一会儿呢，我们点击这个插入数据，我们实现数据的插入。所以呢，在这上面我们给它一些按钮的封装，比如我们 provide button 名字呢，我们就叫做 insert，对它进行一些控件的初始化。然后呢，我们对这个按钮呢也去实现它的一个点击时间，我们还是设定为 this，所以我们让当前的类呢去实现我们这个 unclick listener。那顾名思义，它肯定要去实现我们的一个 unclick 方法。同样，我们在这里面去便利我们控件 ID。如果我们是二点 ID 点，我们 SQLite insert，咱们叫做插入，下面呢加上 break 跳出的语句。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点击按钮去实现插入的一些操作。那这个字段呢，我们也给它重新命名一下，比如我们就叫做 person do。好，接下来呢，我们就是一些方法封装了。你如果想做数据插入的话，我们打开 person do。接下来我们去封装这个插入的方法。public 我们先定义成 void 没有返回值。比如我们调用 insert 的方法 insert，其实在我们这里面插入的内容其实是一个一个的 person 对象，所以我在这里面就给它拿到一个 person。我们想把这一条 person 对象插入到哪儿呢？插入到我们当前的这一个 person 表当中。接下来我们就要想着怎么去做插入。如果大家常用的是标准的 SQL，那你在这里面就可以写入一条 SQL 语句，比如咱们之前的 SQL 语句想插入到表当中是 insert into person。如果要加全字段的话，大家可以直接跟上 values。比如我们在这里面需要插入的内容呢是 name、age 以及 address。那我们就可以把这字段全部给出，并且给定 values，它里面填充的值呢也需要一一对应。
这里面的值该怎么去写呢？如果是一个字符串的话，它需要放在我们的单引号当中。比如，如果我要用到的是张三，age 是13，并且呢，我们给它 address 为北京。我们如果想需要将这条数据给它插入到数据库当中，应该怎么去做呢？首先，我们有了这条 circle，接下来就是使用我们 DB 对象，调用它的 execute circle，把我们当前这个 circle 语句。扔进去。好，这样的一个方法，如果我们想要去做一下测试，该怎么去做呢？那接下来我们给大家来说一下这个单元测试该怎么去写。单元测试呢，其实系统已经给了我们一个路径，就是咱们这个 Android test 的路径。那我们在这里面呢，可以创建一个类，这个类的开始的名字呢，使用 test 的开头，比如我们叫做 test class。这个类呢，我们需要继承自一个类，可以在这里面直接继承 Android test case。这样的话，其实也能实现咱们的一个测试功能。咱们来看一下啊，比如我在这里面填上咱们 public void，咱们叫做 task insert。那这个方法呢，是用来测试我们当前这个 DAO，也就是我们 person DAO 当中写的这个 insert 到底是否管用。所以呢，在我们这一个上方呢，我们先给它拿到这个 person DAO。那上面呢，我们需要上下文对象，这里面呢，我们使用 get context 直接来拿到上下文。同样呢，我们使用 person do，调用它的一个 insert 方法，咱们去插入一条 person 对象。而我们现在的值呢，大家可以看到张三十三北京是一个写死的状态，大家对这个 circle 呢也是比较熟的，所以呢，我们给大家来复制一份，我们仿照着上方。咱们来写一下，如果想把张三取出，从 person 对象当中取出，所以我们当前要进行字符串的分割。我们使用 person 对象调用它的一个 get name，13这个值呢，也需要我们使用字符串的分割。然后这里面使用我们 person 点 get age，同样。最后一个 address，在我们单引号当中，我们添加双引号以及两个加号，我们使用 person 点 get address。好，这样的话呢，就变成了我们当前的这一个内容。如果我们想做单元测试，回到这里面来，它 insert 里面呢需要是一个 person 对象，所以在这里面我就给大家创建一个 person 对象，person p 就等于 new person。那么第一个参数呢 address，我们填上北京，然后十岁。定义我们的一个 name 呢，我们给它张三，然后还有一个参数给定的是一个 ID，其实这个 ID 呢，我们已经设置成自增长的形式，所以我们呢来修改一下这个 person 类当中的这个构造方法，然后我们把这个 ID 的全参构造函数呢给它删掉，那这里面 this ID 等于 ID 呢也删掉，然后这样的话我们就修改了当前这个 person 类 test case 当中就已经有了这个对象，然后呢我们来一下。把咱们当前的这个 person p 扔进去，这样的话呢，咱们这个方法就可以进行测试。大家测试的时候呢，我们选中当前这个方法名，并且我们右键这里边有一个 run test insert，然后我们点击当前关联的4.2.2模拟器，我们运行一下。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咱们这个 test runner 当中运行出来的时候，这里面已经告诉我们已经运行出来。2.845秒当中，并且后面呢，我们看到的这个单元测试显示的情况是一个正常情况，并且这里面告诉我们一些运行日志，也是告诉我们 success 运行成功。其实这样的话就可以做到了一些方法的单元测试。如果一个项目比较大的情况下呢，我们单独去测一个功能，咱们可以针对这个功能去写对应的方法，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避免去运行一个大型的项目。它的一些发布以及运行呢，可能会很占流程，以及中间的步数呢，我们也没有办法把控。那我们就可以使用单元测试的情况呢，来直接执行我们的内容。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数据当中到底有没有呢？我们来到 DDMS 当中，好，我们打开当前我们自己的一个项目工程，咱们叫做 test store，并且我们把 database 给它拿出，我们导出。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SQLite Expert，然后我们关联导出在桌面上的这个数据库。好，person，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把刚刚的那个张三北京十呢，其实已经插入到我们数据库当中。
这样的话，大家以后针对每个功能模块，我们都可以进行一下单元测试。这是一种方式，也就是使用我们 SQL 语句的方式，而且是一种拼接 SQL。第一种，那么使用这种方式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每次拼接的时候呢，我还要保证这里面有两个双引号，以保证前面是一个字符串，后面是一个字符串，中间呢是我们当前的一个函数调用。那看起来呢会比较复杂，所以接下来呢我们来试另外一种方式，使用 SQL 占位符的形式。那怎么 SQL 占位符呢？我们还是把这个 SQL 来给大家来拿一下，比如我们 string 类型的 SQL，咱们叫做 SQL 一，这里边呢我们实现 insert into person，然后呢我们也是跟上 name、age、address，还是插入这三个字段，但是后面呢我们跟上 values，大家我们很明白，后面呢要参入三个数据，但是呢如果使用占位符。每个占位符都可以代表一个数据，我们就直接可以问号、问号、问号。这样的话呢，大家看一下这个 circle 是不是就比上一条 circle 要简单很多？但是我们怎么样把这个问号填充对应的内容呢？大家 db 点 execute circle，它有带有参数值的，也就是说带有我们占位符的一种形式。后面呢其实是一个 object 类型的数组。首先第一个参数呢，我们是一个 circle。后面是一个 object 类型的数组，表示我这些占位符所填充的值，它到底是哪些类型？有可能是 string 类型，也有可能是 int，也有可能是其他类型。它封装的数组呢，就是一个 object 类型。那第一个就是我们 person 点 getName，以及我们 person 点 getAge 和我们 person 点 getAddress，大家要做到一一对应。那这样的话，也是我们当前这个 SQL 语句。那我们把这个 person do 呢，也可以使用咱们的 test runner 去运行。那么接下来呢，我就直接在页面当中点击咱们的按钮去实现插入操作。所以在点击按钮的时候呢，我们已经有了咱们的 person do，就可以调用 person do 点 insert，它这里面需要有一个 person 对象，所以每次来的时候呢，我们都给它创建一个 person 对象。比如我们写上刚刚使用到的北京，10岁，咱们给定的张三。好，有了这个 person 对象之后，我们调用它的 insert 方法，把我们当前这个 person p 扔进去。那这就是我们当前按钮的一个操作。好，我们运行在4.22.2的这个机器上面。咱们把 message db 导出，回到 SQLite Export 当中，点击 person。哎，这里面怎么会多插入一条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 SQL 语句。哦，忘了给大家说了一下，咱们刚刚在写第二种的形式，是不是可以把第一种的这个 SQL 语句先给它注销掉，对吧？所以呢，这两种 SQL 都执行的情况下，它是不是给我们插入了两条语句？好，我们把上一种注销掉，其实间接的也证明了我们当前这条 SQL 语句也是可以进行插入的，对吧？好，我们再给大家说一下第三种插入的情况。第三种呢，我们使用系统自带的方法，这些方法是什么呢？比如，我们就不再去使用 SQL 语句，而是调用 DB，它本身封装的有一个 insert 方法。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面其实有三个参数。第一个 string 类型的 table，这个好解决，就是我们当前的这个表明 person。同样，第二个叫做 non-clones，non-clones 我们点击进入一下 insert 方法，optional maybe 空，也就是说默认情况下它有可能会使用空对象。那我们不多说，它叫做空栈集，我们也使用空栈进行填充。第三个呢是 content values，然后我们进入到 insert 方法，系统告诉我们 this map 也就是说当前这个 content values 是一个 map 对象。the key should be the column name and the values the column values，也就是说咱们要使用的这个，对象 content values。比如我们就叫做 content values，我们利用一个 content values 对象。它在保存数据呢，就使用 content values 点 put 方法进行保存。这个 key 值呢，对应的是我们需要保存的哪些字段。比如我们现在需要保存进去 name 字段，而它的 value 值呢，就是我们需要保存 name 字段所对应的值。我们使用 person 点 getName。OK，第一个键值段我们扔进去了。同样呢，我们还需要保存 age 字段。还有一个 address，OK，
OK，第三个呢，就可以填上我们当前这个 content values，这样的话也是一种插入方式。你比如在这里面，我们再来给大家测试一下，比如我们不再使用北京了，我们换一个天津18类似。好，来到 DDMS 呢，我们直接运行一下当前这个工程。好，那我们点击插入数据，OK。数据有没有插入呢？其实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弹一个吐司。回到我们数据库 DDMS 当中，我们把当前的这个数据库导出。好，大家可以发现这里面呢，我们其实已经有了天津这条数据，就是我们点击里斯天津八来产生的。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给大家说的插入数据的三种形式。首先，我们使用的是 SQL 拼接 SQL，以及使用 SQL 占位符，还有使用系统自带的方法。大家注意这个 content values 的一种写法。那么接下来呢，给大家布置一个小的练习。那么根据上节课的作业，大家可以把创建的 message 表当中增加一个 time 字段，定义为 long 类型，这个是为我们后续的一个讲解呢做一个辅助，并且向 message 表当中插入一组数据，例如时间为当前的时间，也就是我们系统当前时间，插入内容为安卓存储课程讲解，类型为一，请写出相应的一个 SQL 语句。当然，我们会在练习当中给大家答案。OK，这就是我们本节课当中给大家讲解的一个内容。欢迎大家观看安卓存储实现本套课程，也欢迎大家持续关注 Mat 学院更多精品课程。